三个方面的原因，第一，因为目前人群中还有无症状感染者还没有筛查出来，市民出去以后有可能会被感染。第二，这次病毒的传播力确实比较强，在近距离防护不到位，尤其是密闭空间中防护措施不好的话，可能会被感染。第三，如果你自身是无症状感染者的话，那么你出去呢就有可能传播给其他人。